是不是学的表演，但是观众不会去看到说这个结果。你播出的时候也不可能在旁边打个字幕，哎，他不是学表演。如果我当初的自己知道自己在之后会经历这么多的事情，我可能会退缩，可能恰恰就是这一份好奇感，然后让我才能一直往前走。我从来都不觉得这是一个兴奋感，从低谷而来就不会再害怕回到这个地方，因为觉得没有什么可以再失去的，就努力的要往上走，往前走就行了。在剧中来作为男主来演这样的一部剧，你觉得你跟剧中的角色之间的性格的贴合度会有哪些呢？其实最开始我拿到这个角色和这个剧本的时候，其实我心中有疑虑，我跟他像吗？然后后来我渐渐往后看，反复看的时候，我就找到了我跟他的相似点。其实就是在面对一些困难、挫折的时候，其实就是不放弃，就是勇于面对它，然后解决它。我觉得这跟我还挺像的。就是我是一个不善于去逃避的人。你把自己比喻成这个向日葵，向阳而生是吗？其实是我比喻的剧中的这个角色，对，比喻魏无羡，我觉得他在我心目当中就像一个向日葵，向阳而生。无论经历了风雨，或者是一些不好的事情之后，他依然是向阳而生，然后把自己最灿烂的笑容展现给大家。其实说到这个去面对，很简单的几个字，但真正他在现实当中，在事情的面前是不太容易去做到的。对。在你这样的一些过往的经历当中，你觉得让你印象最深的、最难过的坎儿会是什么样的呢？其实我之前是一个学设计的一个学生，这也引起了大家尤为关注哈。一个设计转行到演艺圈，这个跨界也挺大。从小学美术，然后大学学的平面设计，其实从来没有想过说，要去当一个演员，当一个明星，当一个歌手，从来以前都没有想过。然后当一个机缘巧合，然后转到这一行的时候，去参加一个节目，那个节目必须要会唱跳，这对于我来说是一个天方夜谭。天方夜谭，我们看你在大学期间就是一个文艺活跃分子哈。那个时候只是喜欢去唱歌，但是舞蹈是零基础，就是完全动作特别僵硬，然后那个时候就是要压腿。我记得当时对我来说简直每天都是噩梦一样，每天都要压腿。对，你是觉得这些动作难度太大，还是觉得好像是根本下不去？就对我完全是精神和身体上的一种难关吧。就是精神，因为你要去记舞蹈，就舞蹈其实还挺复杂的。对于我来说，就是你要去记它的动作，然后还要身体上你必须要把筋给压开，所以那段时间其实对我来说还挺难的。持续了多久？1个月，每天。那你会不会犹豫说，我选择了这样的一个自己不熟悉或者不是目前看来不是那么擅长的路，正确吗？其实那个时候并没有犹豫，那个时候其实是选择说，我做了我就想要做好，先去做，然后至于结果再说。但是如果你要说犹豫的话，是我从歌手转行到演员的时候那一段时间，其实我真的有问过自己说，我适合吗？我适合当演员吗？那段时间有动摇。那个时候是我第一次在演戏的时候，然后在演斗破苍穹，然后还有狼殿下。那段时间从一个演员到面对镜头，而且你拍戏的时候是很多镜头同时对着你，那种感觉会让我失去自我。所以这也是演员当时给我的一个很大的一个疑惑，是我要如何去在镜头面前让观众相信我是这个角色。所以那段时间其实对我来说还挺难忘的。你会介意在心里会有隐隐的那种声音，觉得自己不是这个科班出身，会在这个片场或同一平台上弱那么一点点，会有这样的声音吗？其实我在拍《陈情令》之前，就是我真的会，就那段时间还是在一个疑惑区，在一个自我推翻的一个阶段里面。我那段时间就是朋友都会跟我说你需要自信一点，你再自信一点。然后那个时候我会内心会问自己说，哎呀，好像同组的演员都是电影学院毕业的，自己会不会在镜头里，在现场肯定会有压力的，在现场会有压力，然后会觉得说表演的没有那么好。但其实当我完完整整的
去走完一部剧，然后第一次担任男主的时候，去拍这个剧的时候，我会觉得说，自信心、自信感是来自于角色。在镜头面前，所有人都关注到你的时候，你是需要展示和透露出一定的自信的。但是你的所有的这个经历和你学的专业又跟这个毫无关系，所以这两个矛盾点你如何去解决它？其实我的想法跟初衷一直都很简单，就是说就你能很好的活在当下，我要做好，就一定要做好，不管我是不是学的表演，但是观众不会去看到说这个结果，你播出的时候也不可能在旁边打个字幕，哎，他不是学表演，让观众多理解你一些。所以这也是演艺行业的一个残忍的一个地方吧。大家看到的是就是台前的呈现给大家的都在一个平面上，然后大家看的都是统一标准下的角色的演出哈。我们知道在大学时候你就开始跟同学一起合开工作室，搞设计好像也是风风火火的哈，也做得很好。当时这个转变的时候，一条新的路，虽然演艺圈这条路很有诱惑，但是它的不确定性也是非常大的。这个时候你不会有一些取舍吗？其实我现在倒回去看当时的自己，就现在让我回想的话，如果我当初的自己知道自己在之后会经历这么多的事情，我可能会退缩。那你的意思是不知者无畏？对，其实你反而是一个未知的状态，前方的路是什么样，大家都很好奇，可能恰恰就是这一份好奇感，然后让我才能一直往前走。在这种跨界的选择当中，我们经常说，在一个人的一生当中会有很多转折的瞬间，在外人看来是一个瞬间，但是可能对于你自身而言，它是一个从量变的积累到质变的转化的过程。你怎么定义这些瞬间？哪些瞬间在你的整个职业生涯中、人生生涯中是非常关键的？当时你为此做了很多的这样的一些思考。其实就像我之前不是学表演，然后踏入这一行，其实就是一个对于我来说是一个挑战了。然后下决心想去当一个演员，其实大家我现在看到一些评论都说，肖战好像还演得还不错，有一些比较好的评论就说，其实我有时候也会想，那我前面其实积累了很多，从一开始的斗破苍穹，然后狼殿下，然后再到就那个时候都是默默无闻在积累，大家观察到你的时候，忽然一下是感觉到你出现在荧屏前，但其实你是一直都在。其实我相信所有人其实都会有这样的一个过程，都是从积累，从不熟练到熟练，从不在行到在行，其实都有这样的一个过程。我觉得过程很重要。所以其实到16年到18年的这一段时间，我都可以把它算作是我自我的一个成长，自我成长和自我推翻的一个这样的一个过程。你对演员的这个素养是怎么来看待的？演员的素养，他要具备的素养。其实我对演员的理解很简单，就演员演，其实你在出演别人的故事，你在出演这个角色的故事。所以演员，你干的这一行工作，所以演员就是要做好你的工作，演绎好你的角色。其实我觉得就可以说明它了。你觉得自己现在做到了什么样的程度呢？自己吗？我觉得刚刚入门，就是我觉得，因为演艺这条路，其实对于我来说，演员这条路，我觉得它是一个漫长的一个过程，就像人的一生一样，每个阶段有每个阶段的魅力所在。就像我现在看陈道明老师他们，可能就是他们有他们那个年纪散发的强大的气场跟魅力。我觉得这是很厉害的一点，他的生命力特别的漫长。所以他也不是一个青春饭，你这样看待？我从来都不觉得这是一个青春饭。那你是要往这个演技派、实力派这个方向来发展了？我觉得每个演员应该都是这么都应该有这样的，都是这样的一个目标和目的地哈。但是在过往再去到这样的一个目的地的路上哈，从多元化转到专注化的时候，它的流量呀、关注度可能都会有所损耗。这是有预期的吗？或者是怎么样把这个损耗归纳为什么样的一个程度？它是一个安全程度是你可接受的？其实刚刚提到流量这个词，其实之前有很多朋友问我，就说，那你觉得流量是好还是不好？
其实在对于我来说，我觉得现在大家对流量2个字有一点害怕，有一点觉得是一个贬义词。但是其实对于我来说，流量代表着有人喜欢你，那有人喜欢你是你的魅力啊，你自己有魅力，别人才会喜欢你。所以我觉得大家应该把这一份喜欢幻化为一个动力吧，也是一个压力。其实对于我来说，这也算是一个压力，鞭策我一定要做得更好。但忽然，当这个喜欢这个动力一直有的话，忽然有一天你在往专注的这个，就像你说的，你一直在默默无闻的去积累的时候，会有一个这个静默期的。这种动力消失的话，你有没有自身的这个动力来弥补呢？这会能弥补多少？其实我觉得我不是很担心或者是害怕这个问题。其实就像我刚刚说的，我之前有很大一段时间也是属于一个沉浸的一个阶段，一个积累的阶段。其实在那个阶段的时候，我就是没有得到这些东西的，从低谷而来，其实我就不会再害怕。你觉得因为一开始本身就什么都没有，经历了这样的一个阶段，会让你更强大？对，从低谷而来就不会再害怕回到这个地方，因为我觉得没有什么可以再失去的，就努力的要往上走，往前走就行了。其实如果是非科班出身，它也会有利的一面，你可能不会有一些局数，或者是大家都是一个平台教出来，它会有统一性，但是你的多元性可能就会多一点。对，其实我特别感激我从小学美术，就是学设计，它帮助了我增强我的感知能力。你是很敏感的一个人。我自认为还挺敏感的，就能捕捉到一些生活里面有趣的一些小点。就比如说我们在拍戏的时候，在休息的时候，我会观察一些摄影大哥他们的一些习惯性的小动作呀，然后片场的一些现场导演的一些小动作，他们的一些口头禅啊什么的，我觉得这些都很有意义。感知力和观察力强的人，自然他会比别人看到的眼中的世界更为丰富哈。但是他对他自己的感情来说，也会更多一些困扰和痛苦。对，有时候就会多想，因为过于敏感。对，过于敏感就会胡思乱想，天马行空，就会失眠。怎么疏解呢？包括我现在的周围的朋友也会跟我说你现在要找一个宣泄的一个点。其实我宣泄的点很简单，我觉得每个人都有。我宣泄的点就是我在家里买了一个那个叫什么椭圆仪，就可以蹬的那个啊。如果我真的很郁闷的时候，我会放一个我很喜欢的动画片，喜欢动画片是吗？噔，然后蹬到就是大汗淋漓，然后到后面我会觉得说就很放松。我觉得每个人有每个人的点吧。有时候看一场电影大哭一场，我觉得这也是我宣泄的一个点。其实无论你刚才说你的休息时间，你去画画、看电影，这个时候可能它还是一种半休息状态，你依然在思考，在跟你的角色做这个连接，你在从中汲取一些营养哈，这样的一种状态，还是这个工作狂的这样状态，什么在支撑着你一直保持着这种坚持，然后从中去吸纳这个正能量的一个状态？我觉得是热爱，就你发自你内心的想去做这件事情，这就是无尽的动力，比任何积雪、任何马达都好用。它就是一个无穷无尽的能量。你在热爱这件事情，你做的这个事情是你真正发自内心想去做的，这就是一个永恒的一个动力，推使自己去做。你会不会有时候觉得这个生活的节奏或者是基调一直是一个颜色或者一个方向？我觉得演员才不会是一个基调就对于我来说。我特别嗨的一点是特别兴奋的一点是，当我在接触一个新的剧本的时候，我会很兴奋的去看这个角色这一次又是什么样子的。我觉得这也是演员的魅力所在吧，就是每一次都是新鲜的。现在这种世俗的一些衡量标准或者眼光，它会影响到你的这种单纯的热爱吗？如果说完全没有，其实也不可能。所以就是就是我自己，我会去消化，会过滤一遍。其实有一些好的意见跟建议的话，好的声音，我会去吸纳它。如果有一些不好的声音，我会把它过滤掉。怎么过滤？就是不往心里面去呗。这个说看到了，我说这个别往心里去，就真的不往心里去。就其实你当你第一次看到的时候，
你会很难受，说我不是这样的，根本没有的事儿，假的，这是造谣。但是又想，哎，算了，还有这么多人喜欢你呢。就我看到一句话，我觉得很好，就是人生很短。就是不要把时间浪费在讨厌你的人身上，喜欢别人时间都还不够呢，对吧？你是一个挺有正能量，挺这个去寻找幸福向光的这样一面。没办法，就是自己得给自己加油打气。